上海谈恋爱有多贵？兄弟啊，还是羡慕你单身啊。哎，单身自由呀，想做啥做啥。是的呀，单身也省钱啊，上海谈恋爱太费钱了，还是你单身狗舒服哦。出去约会，上海那么大，光接接送送一天要多跑好几十公里，邮费一个月要多一千多块钱。哎，你大概感觉不到的。哼，我单身没事体出去钓钓鱼，钓鱼侬晓得的，侪是郊区，一只来回100多公里。去商场停车要付钱吧？上海停车10块钱个小时算便宜的。哎，没女朋友应该不怎么去商场吧？哼，我单身夜到经常要帮朋友唱唱歌、吃吃老酒的。我不仅要付停车费，我要叫代驾。还有吃饭买礼物要花钱吧？约会吃饭不能太差的呀，吃个饭人均200很正常吧？你一个人吃饭应该没啥感觉哦，也不用买礼物。我单身可以吃自助餐了，还要人均300-400块了。礼物我可以帮自家买的呀。哎，侬这吃了来做啥啊？因为是来借钱的，嘿嘿。哎呦，我当侬是来帮我喝胖的嘞，搿号头我借拨侬了，下号头哪能办啊？我推荐侬去办一张交通银行上三角信用卡无马力版，出去买对吧？最红礼拜五活动，搿趟双曲每日礼拜五最高50%，加油最高90%停车费50%优惠，一辆306购票、坐地铁、共享单车侪有得优惠的，每个号头最高100块出行礼包，侬就好省眼了。哦，这么好啊，我马上去办。哎，你先借我2000。大姐，你要做啥？晚上住酒店有你不懂的，你单身又不会在上海住酒店的喽。你死光了！